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欢迎来宾清华大学讲座教授张延廷张将军。思敏好，大家好。陆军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思敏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还有台北市议员侯汉廷议员。主持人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呢重要时刻赶快来关心，因为在9月19号，也就是台湾时间来算的话，今天晚上哦，川习就是在今天的9点要正式的通上电话了。现在3样东西成为他们在对话当中恐怕会成为彼此的筹码，不管是大豆，不管是稀土，甚至是台湾问题等等。在这个时候，美农跳出来怒吼了，他是说中国大陆不买大豆，导致美农恐怕会毁掉一整代的人。今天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解析。今天3个在节目我们会帮观众朋友回答的3个火线话题。首先第一个，中国大陆至今还是不买任何美国的大豆，所以现在根据了解有1300万，像是过去常常都有这么多的订单，现在是已经确定会断炊了。美农世代会被团灭吗？接下来也会关心的是稀土，现在大陆靠着它卡美国的脖子，包括了加锗替都会断供。那根据了解，美军恐怕有1000种的武器都会因此瘫痪吗？最后我们来看到美国方面也会有反制，川普最新提出来的台湾未定论，这一回他是要豪赌习近平会不会针对此来做出一些反制跟反噬呢？今天这些议题我们会带观众朋友一次来关心。好，赶快来看到是9月19号，也就是在美东时间的上午9点，他们川习就会通上电话了。刚刚提到了是台湾时间的晚上9点，我们会持续带观众朋友来关心最新进度哦。预估在台面上他们会谈的议题，不管是谈 TikTok 或者是美中的关税休兵协议，都会在这个视讯当中来特别谈。不过大家最关心的，同时也是川普恐怕现在手上最担心的2件事情，第一个我们要来看到的就是有关于大豆，那么等一下也会来关心的就是稀土。我们先来看大豆这边，因为秋天到了，中国大陆到现在是连一船的美国大豆竟然都没有下单，这时候美国的农民真的是怕极了。这是来自于北达科他州的农民夏洛克。夏洛克接受了美国媒体的一个专访，他特别说出了美国农民现在心里面最深层的惧怕，就是他说美国，我们花了40年的时间，为最大的客户中国打造了整体的大豆产业，现在却因为你川普开出的这一场贸易战，等于接下来会毁掉整整一代的农民啊！他说今天晚上就是关键了，如果说今天晚上或者是未来几周，你川普跟习近平都无法达成任何协议，那么这个难题就会从1年的难题变成了数10年的一个大梦魇。问题来了，大陆不买1300万的美国大豆，美国农民难道真的就会团灭吗？今天晚上关键点，川普能否抓住重要时刻，决定美国农民的未来？将军怎么看？我首先要讲，前2天我们看到美国贝森特他讲了一句话哈，他很洋洋得意，他说中美这2国的贸易逆差，因为美国这个关税的政策来讲的话，可以明年可以预期可以逆差可以减少到30%。那我不晓得这30%的逆差包不包括这些中国没有跟美国买的大豆算在里面哈。那事实上，贝森特本人他也是大豆的这种地主之一，他有几千亩的这种地是租给当地的老百姓在种大豆。那如果说中国不买美国的大豆，对他来讲的话，如果說这些农民不再租他的这些产大豆的农地，他个人来讲也会损失数十万的美元租金收入。当然以贝森特他华尔街金童来讲的话，他不差这10几万，可是美国农民这些种大豆的农民来讲的话，这10几万是他们生活必须要花费、需要有的这个费用哈。那事实上，中国不买美国的大豆，从8月份已经看出端倪了。大家记不记得那个时候，川普曾经在他的这个网络上面写了一段话给习近平，上面说，希望中国继续买美国的大豆，而且希望能够购买的量是以往的4倍以上。最后他还附上一句谢谢习近平。我想大家对这段川普讲的话应该都还记忆犹新。
但是他虽然说谢谢习近平，但是感觉上面习近平只跟他说谢谢，我们再联络，好像也到现在为止连1颗都没有买。对，那中国不但没有买大豆，它转向巴西来买哈，而且他跟巴西也讲，我跟你买，你不可以洗产地，也就是说你美国你不可以将美国的大豆送到你巴西来以后，这个用转口的方式卖给我。那如果说如果说是这个中国不买美国大豆来讲的话，我觉得后续来讲，这个美国豆农的伤害可能不是今年这1年，可能2、3年，甚至于数十年，可能性都很高。第一个来讲的话，它可能跟这个相关的，包括中南美洲这些产大豆的国家的豆农已经建立了所谓豆农的这个贸易的行为。第二个来讲，中国最近这几年之所以说这个需求大豆，是因为它的人民富裕了嘛，这个吃肉的这种这个比较吃高蛋白的食物量需求多，所以他跟美国买这些大豆很多是当做这个养猪或者饲料来用的，因为我养猪养得多，我猪可以卖出去价钱，所以我才需要多的大豆。那他们其实上中国大陆他们自己在东北地区也有产大豆，那是他们人吃的，所以说非机改基是给人吃的哈。那如果说中国来讲自己后续这个因为跟美国这个大豆来讲的话透过锻炼，他可能自己会去生产大豆，他可以从别的地方来引进大豆。那在这种状况之下，我觉得这个不跟美国豆农买大豆，可能不是1天2天，也不是1年2年，可能后续几年来讲的话，就算是恢复了，可能需求量也会减少。那对美国豆农来讲，确实会是一个很大的伤害。是好，所以川普加把劲了。今天晚上的9点，你好好的谈，因为没有谈好，你今天晚上没有谈好，接下来害的这个美国的大豆农民不是今年1整年的损失，是接下来数十年整个世代的伤害，非常的关键，会落在今天晚上。除了大豆，中国控制住美国的大豆之外，另外我们要来看到中国大陆的第2个杀招就是稀土了。稀土到底又有多伤害有多大呢？恐怕让美制的武器全面的瘫痪吗？我们来看到这一次中国大陆针对美国是这个全球启动的是它的加锗替的出口管制哦。那我们来看到画面上，首先左半边我们请导播帮我们 take 这边。美国国防情报揭露了说，美国的军方1000多种的武器系统当中都已经被大陆的稀土给卡住了。光是零件，我们来看到零件的部分，刚讲到嘛，加锗替的使用量大概是6000多个要用替，这个是武器，1万多个要用加，1.2万个要用锗。那么加拿大的战略金属公司也做了一个爆料，说大陆的这个有关于他们的货源几乎可以说是完全枯竭了，半年都买不到。那么美国的军工恐怕要因此断炊了吗？那张将军又怎么看？如果说这一次今天晚上双方谈判破局，美国军工能不能摆脱对于大陆的一个依赖呢？我认为破局的机会几率其实并不高，因为双方都有需求，因为美国对中国大陆有需求，中国大陆对美国也有需求。然后在这一方面，那美国需要的这些稀土也包含这个锗加跟替那中国大陆是大宗出口，那美国对这方面有所依赖，那有所依赖，那美国在这方面它就会稍微调低姿态，你不要摆高姿态，那中国大陆就不卖你了，那中国大陆就会获得一些利处，反正大家是变成到最后面变成利益的交换，我们可以看出来双方得利，因为如果是2个这个相互的这个抵触、不合作、不协调、不供应，那这样的话2个都会受伤。那我们可以看镓的话就是那个我们叫氮化镓，大家很简单听的氮化镓雷达，对，它比较不会衰退，因为这些加锗替它是属于高温、高电压，还有一个高硬度，它硬度还蛮高的嘞，所以你这个要在高频的状况之下，高频，那这个就是需要的这些装备，尤其通信装备、光伏装备，还有的就是半导体，还有5G、光纤，还有电力装备，就需要这些。那现在如果是中国大陆有时候做管制的话，对美国来讲，美国会降速，因为比如说我们拿镓来看的话，98%是中国大陆这个生产的，因为它有铝矿，它有一些附属的产品，镓就出来了。那当然日本跟加拿大也有少量。那现在的话，你比如说锗的话，
它是做夜视仪，还有太阳能电池，它需要锗。你看到那个我们讲的，刚才你讲到 T， 它做子弹，还有夜视镜也要，导航也要，这是 T。那中国大陆只要在上面一做管控，美国马上它就会做降速。为什么？我的原料不够了，那我的生产量只能降速。你刚才所提到的，像锗的话，美国的整个军工产业，因为现在都是这个组合件、系统件、零附件，现在都是模组化的。那你刚刚讲到的，比如说锗，它是12277个零件，对，都会用到这一个锗。你刚才讲到的镓是11351，也都可以用到这个镓。那你 T 的话是6335项，这美国国防部都有做统计。那这些都要需要这个相关的原料，美国的这个相对的来源相对有限，所以它在这一方面就会减速了。那中国大陆来看的话，那是不是就得利了呢？中国大陆也会得利，它的价格会上涨。对。那现在我们讲的镓，它现在每1公斤1000块美元，现在降到5000块美元了。那这样中国大陆会得利，美国大陆这边会受伤害。所以我认为，美国会让步，让中国大陆愿意把这些的稀土，包含锗加 T 也卖给美国，只是说要标明来源，要用途在哪里，他会做管制，让美国不会得到大量，而是只有少量或者是适量。但是我认为不会完全供应得到足量，所以这中国大陆可以做机动调整，按照关系、按照关税来做机动调整它的供应量。好，按照关系来做调整。那我们看到这个美中对抗格局之下，稀土就变得特别重要。刚刚将军也帮我们特别提到，直接的冲击的提供的这些，包括了子弹，包括了夜视镜，包括了导航，都会受到最直接的冲击。接下来，当然了，美国他们也准备好了一些反制动作。刚刚谈到的双方互丢筹码嘛，美国丢出来的筹码是台湾问题。我们来看到在台协会，也就是昨天，其实抛出来这个台湾未定论。那除了台湾未定论，他们也特别提到了开罗宣言啊、波茨坦宣言跟旧金山合约，到现在他们说都没有决定台湾的最终地位。这是 AIT。那美国国务院则是指控大陆刻意在93阅兵上扭曲有关于2战的文件。那华尔街邮报也最新爆料，这是最新消息哦。川普为了要谈这个贸易协议，已经在今年夏天拒绝了批准4亿美元原本要对于台湾的军援。他是想要玩什么样的外交手段？川普，汉庭怎么看？通常都是认为是美方凭空增加筹码来和中国大陆叫板啊。不过我更倾向认为，川普对这件事情是不知情的，因为 AIT 是很低调的放话，然后国务院呢被动低调的接受，里面你找不到一个具体讲话的人，而且也没有在官方正式的网站公告，更没有新闻稿，一切都是偷偷摸摸的来。而且台湾定位的未定论，它的这个脉络沿着过去炒作2758号决议的下来，我更认为这像是卢比欧或者呢是不满意川普里面的共和党的建制派的受益。所以这个操作它其实不仅仅是筹码，或者它不是筹码，更多是要给川习的通话添堵，甚至是对川普讲话的预先防范。因为这整个是在美国华盛顿共识的一个破裂。当川普的美国优先主义的时候，打破了过去数十年以来的共和党跟民主党在对中国大陆关系上的一种建制派的共识，特别是在对台湾问题上，像我们说的卢比欧为首的这种鹰派，他坚信，我们就是要全面的打击中国大陆啊，对吧？我们就是要继续的利用台湾，台湾不可以轻易的就卖掉。那可是川普完全不是这么想。尤其在93阅兵之后，共和党内也有声音认为，美国根本就不应该要过度的看重台湾，甚至不应该为了台湾去卷入台海的战争。所以，川普有极大的可能在川习通话的时候就讲支持和平统一啦，类似的言论就是透过其他的利益交换，直接的把台湾利用完就抛弃掉。那美国共和党内是有些人不同意的，对于内部的鹰派来说，完全不能够接受，所以才有了这番操作。但是这个操作后果很严重，因为不仅是违反客观的历史事实，更彻底违反了当前中国大陆跟美国的建交的3个公报，触犯了中国大陆的底线。那当然了，今天晚上的通话是不会因为这件事情取消，但是中国大陆势必会要美国在通话之后要有妥善的处理跟解决，并且落在文字上，或者是新闻稿上，或者是你们要有一些什么样的动作。
所以最后得到出来的答案，很可能呢是得不偿失，并且适得其反。毕竟在整个贸易战的当中啊，虽然双方都彼此有需求依赖，但更多是美国有求于中国大陆。所以，如果美方都已经讲了台湾地位未定论，那如果中国大陆没有妥善处理的话，其实反而会丧失民心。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